知不觉，猫王1800万粉丝啦！感谢大家的喜欢。一些猫王闲置的大牌耳机、空气炸锅、头眼按摩仪，还有猫王定制抱枕等等，全部3到9元上架到闲鱼送大家啦！戳评论区链接上闲鱼，搜索料理猫王就可以找到了，还会随机掉落猫毛哦。最近很多人都用闲鱼 app 卖闲置赚钱，大家也可以试一试。之后我也会在闲鱼持续上架猫王的闲置好物，大家多关注下呀。